блядь. Ух, ёб твою мать. Тому хто воровав, ординал ветерана.你先别加那让你班嘞。国道1号南向这一段有什么特别状况吗？可能要麻烦你再帮我们看一下。哦，那现在问起来，今天整个地域40公里时速哦，甚至有时候会走走。我不爱乱进现呢，在那个中央。干你个鸡巴！从今天开始要往国道3号方向沿路有这个状况。再来台6省的沈阳东在3号。